观之道为使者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关，很高兴再次与大家见面。我们经常会说气血不足容易怕冷，但是你知道什么是气血吗？为什么要补气血呢？其实很多人之所以去补气血，属于一种人云亦云的心理，少了了解气血不足的危害。其实在中医看来，经脉通则不痛，痛则不通，而经脉中主要流动的就是人体的气血。也会有人说气血亏虚，吃点补气血的不就好了吗？如果事情就这么简单的话，那就不应该有气血亏虚的人了。因为我们这个时代是补品泛滥的时代，生活中中药的补品、西药的补品、各种营养补充剂都太多了，这是在以前是不可能出现这种情况的。那我们吃了这么多补品、营养剂，却还有气血亏虚的现象，就说明问题不是出在这儿。那到底问题出在哪儿呢？今天就让小关来为大家讲讲其中的原因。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，还请大家能点点订阅和小铃铛，您的支持对小关非常重要，谢谢大家。一，我们身体内的气血是怎样被消耗的？关于这一点，小关将其分为5点。一，现代人的问题是大脑过度了。从中医角度来说，对人体气血消耗最大的，首先是情绪。我们起心动念，谋虑也好，忧思也好，生气也好，烦恼也好，都是在消耗气血。我们都知道，修行之人多无病且高寿。你见过修行人吃鸡鸭鱼肉的吗？不但不吃，还辟谷。从这一点就可以反证，世人靠吃补品、吃营养去增长气血，乃是迷途。那修行人修什么？修的是心。法门说到底是静心的法门，六根清净，逍遥尘外，说到底是一个减字儿。二，营养过剩也会偷走我们的气血。当我们摄入超过人体所需的营养，人体就会把这些营养垃圾清除掉。好比拿进来一样东西要费力气，搬走一样东西同样也要费力气。生活中的垃圾需要集中焚烧，而人体的上火多数也是营养垃圾的焚烧。有人会说，我吃了肉进了补之后，身上有劲儿，精神也旺盛。其实这个劲儿可能只是被虚火顶着，天天进补去查身体，查出一身病的多的是，气血亏虚的也多的是。在临床的时候，如果病人的脉象是气血亏虚，精神却很亢盛，中医将它称之为逆症，这样的病是不好治的。如果是感觉精神不好，想睡觉，这样的病为顺，好治。中医补气血，首先不是去吃补药，而是调平衡、理循环。阴阳平衡了，循环畅通了，气血自己就会生长。三，消耗我们气血的原因就是快节奏的生活。现在的生活什么都快，人们说话语速越来越快，交通工具也越来越快，电影的节奏也越来越快，快就要剧烈的消耗能量。人类的趋势注定是会越来越快的，因为工具在发展，技术在发展。但是我们的身体跟得上吗？我们的气血功能跟得上吗？所以应该让自己静下来，慢下来，这才是一种蓄积能量的状态，才能够把气血养回来。四，追求刺激也是消耗气血的。大家会问，什么叫刺激呢？小关告诉大家，刺激就是瞬间点燃能量，让自己兴奋起来。比如说，喜欢吃麻辣、打麻将、打游戏、炒股票、饮料喝冰，这些做法都是日常寻求刺激的行为，极大的透支着人体库存的元气。五，熬夜也是消耗气血的原因，这个大家听得非常多了，因为晚上主阴，白天主阳，血就是阴，晚上是养血的时候，你不睡，怎么可能不气血亏呢？晚上很疲倦的时候洗澡，也是很耗气血的。二，那我们到底要怎么补气血呢？中医认为，减少思虑，清淡适量的饮食，再有适度的运动，规律的作息，这4条就是最好的办法。可是现在的人不喜欢听这些话，这个问题古来有之。当年乾隆皇帝请一个100岁老寿星来请教长寿之道，老寿星说的也是这些，乾隆不悦，说这些3岁小孩都知道。老寿星的回答是，80岁老翁也不一定做得到。我们身体内要有气血，说到底还是脾胃功能要好。那怎么样才能脾胃健康呢？有人说吃健脾的药，但是如果药就能健脾的话，那就太简单了，吃药就好了。其实最好的健脾胃的药是运动。脾主肌肉，肌肉有消耗有缺乏，脾胃功能才会增长，这是人体自然之所为。药物的外力作用是没有这么大的效果的，
但准确的讲是适度的运动。运动过度会适得其反，大汗反而会消耗气血。运动的最佳状态是运动到身上发热微汗。另外，上午运动比下午好，因为上午人体行阳经，顺应其生发，下午行阴经，主静安静一点，阴血才蓄养。给大家分享一个经验，越是大城市，气血亏虚的人越多，反而往往是在小城市、偏远山区、相对闭塞的地方，气血功能好的、身体健康的人会多一些。所以，越是所谓发达的地方，人的心越复杂，活得越累。城里的小孩零食很多，比大人还能吃麻辣，冰饮料、冰西瓜家里常备着，还没上小学就进行各种教育和培训，去挑动心智。所以现在气血亏虚的小孩也特别多。3. 如何进补？经常会有很多人问关于进补的问题，比如该吃什么样的补药，该补充多少维生素、蛋白质，该如何选择营养品。此类问题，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，专家们也说法不一。在这里，小关想从另外一个角度阐述一下，人一到中年，病就多了起来，其中又以肝病、心血管病、肿瘤为常见。肝病常见肝硬化、脂肪肝、肝结石、肝囊肿、肝肿瘤；心血管病常见房颤、血液粘稠、高血压、脑梗，肿瘤更是五花八门。而这些疾病可以统称为富养型疾病，俗称富贵病。预防和辅助解决方案很多，多运动、七分饱、全素食。很多朋友在听到这样的建议之后会很抵触，因为他们长久以来形成的观念是，要想健康就要给身体补充各种营养，需要进食各种补品。本来身体就不好，好不容易补充一点营养，怎么能吃素呢？那不是前功尽弃吗？其实这不是前功尽弃，而是及早回头。有一些人在接受了建议之后，践行少食多动的原则，类似心血管疾病、肝病便有很大的好转，甚至不药而愈。中国几千年的经验和智慧，亦是提倡3分饥、3分寒才能健康。修行人一般寿命长，他们是通过食肉进补得来的吗？恰恰相反，他们是通过素食、节食甚至辟谷来实现的。他们对饮食的节制远远超过世俗之人。古医书《伤寒杂病论》里有一句话叫做损骨则愈，意思是说很多病通过减少吃东西的方式就会好。古代的贵族大病之后的调理方法不是进补，而是清淡饮食。因为人此时的脾胃虚弱，身体代谢能力比较弱，多食不但不吸收，反而添病。比如《红楼梦》里贾宝玉病后的调理便是连续吃了半个月的青菜小粥，而非进补。同理，老年人也是如此，身体处于衰老状态，生理机能退化，所消耗的能量少了，所需的营养也少，所以需要吃清淡一些，少吃一点，此谓顺其自然。从人体的生理而言，一切不该有的或者多余的东西皆可治病，多余的营养自然也可以成为致病因。所以有句俗话说，病是吃出来的。当然，如果一个人长期得不到正常的饮食，比如说常年减肥或者生活极其清苦吃不饱，这样的人是可以吃一些好的来进补的。但是这样的人是极少数的，就如今的情况而言，大多数人并不适合进补。我们这个民族刚经历刻骨铭心的饥饿和贫穷，多食养生、进补疗病的观念根深蒂固。可这些观念到现在还适用吗？很多概念一经提出，盲从因循者众，很少有人深究其时效性和原理。比如进补这个概念本身呢，就是一个偏颇的议题，缺乏才需要补，营养富集了就需要清洁，而不是一提进补就觉得是对的。中医讲究的是中道，能量不多不少，处于平衡状态才是最佳。物无美恶，过则为灾。身体的能量只有在摄入和消耗达到平衡状态时才会健康。反观当代的人，能量消耗实在是太少了，都是每天坐着的时候居多。小关经常和朋友们开玩笑说，现在的人消耗最大的运动就是上厕所，因为需要蹲下站起来，剩下的时间大多在几十公分半径的伸缩范围内活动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饮食在肥甘厚腻，早餐鸡蛋、牛奶，正餐顿顿鸡鸭鱼肉，再去谈进补，祸莫大焉。正确的观念应该是，与其关注要不要进补，不如关注自身的能量是否处于平衡状态。那我们又该如何去判断身体是否处于能量富集的状态呢？
当你出现以下这些现象，具备其中一条，就说明身体可能已经处于能量负极的状态了。1. 脸上看上去粗糙不干净或长横肉。2. 经常有心烦的状况。3. 头发和面部易出油。4. 易磨牙、打鼾、说梦话、鼻息粗重。5. 经常感觉想喝水，喝了却又不解渴，或者口有燥渴，但又喝不下太多水。6. 大便黏腻，胃腹部胀满。7. 经常感觉午后乏力，不休息一会儿下午就很难受。如果你具备以上其中一条，那么建议你减少饮食摄入，尽量饮食清淡素食。那么话说回来，到底应该如何进补呢？其实对于如今很多的人来说，素食减食便是进补的最好方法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了。如果您对今天的内容也有自己的看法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分享给大家。喜欢小关，别忘记点击订阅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